了。我喝叫年货，大姐不来了。过年了，回来看看你们。可不来给我干活的呢。干什么活呢？在家烧饭。咱天早来烧年饭呢。走呀，我给你带辆稀奇客。哪个呢？哎呀，老爹老奶奶。那是怪稀奇。那我不干了，我来拔点菜。那这我来给你泡了吧。好。大姐干得可快了。那必须的。没搞了，走下吧走。好。大姐放几天假呢？4天。你还能放3天，能放4天呢？我高兴。你到哪去了？这袋子压啥？可啥鸭来呢？啥鸡子呢？啥把子？大姐，过来给我带。哎呀！哎呦，差点破了了。俺娘杀鸭子，我问他杀鸡子，他要杀把子。那天就得凶啊，嫌做狼人。我天贼都想干的了，你给他杀一鸭给我吃，他都不干。那你今天要占我光来？那不皮吗？那今天中午多吃几块。那鸭干没炒来呢？没来。那我来吧。这是起锅干炒，可不给我有了的。这不得先干炒吗？起锅烧油。给他们老师收个信。下午要开车，不能喝。没事，喝吧，喝吧。这一叫我心一酸，我就断背了。来，喝。到那喝吧。那大爷要不阿姑父跟俺大姑娘不一人来吗？那不骗人吗？他们下午有事，那搞的。还有什么事？那不然都饿着。
你家这你们家这上来也要杀这个肉？来吃鸭子，鸭上我是我做的。那你吃鸭子就了，你不要吃鱼。这样的。张大姐的是一个号。还这条鸭都杀了，俺们吃饭。你过劲了，你过劲了。这上。俺俩知道这个的，人家都讲我是大哥。俺们那个就叫燕锅来的，燕锅叫的5000块的。5000。这个嘛。来倒这快。俺大哥倒吃，我老头，你也倒吃。老头倒几个？还有等了。